一声枪响从远处传来，5个正在游玩的老爷们明显疑问。虽然德国并不限制枪支，但枪声也不是随处可闻的。导游解释说，这片山区属于未开发的深山，而且现在属于狩猎季。刚才的枪声或许是猎枪声。几人露出尴尬而不失礼貌的微笑。开玩笑，真爷们还能被枪声吓到？此时他们没有注意到，一个小小的黑影在对面的山崖上一闪而过。游玩很快结束，5人决定返程。半路上，老兰在松树下捡到一个独角兽玩偶，一把年纪的老兰童心未泯，把玩偶揣进口袋，当成本次旅游的纪念品。汽车就停在正前方的空地上，突然又是一声枪响传来，与刚才的枪声不同，这次的声音来源明显近了很多。突然，小红捂住自己的胳膊，大叫：“摔死！”他中弹了。鲜血顺着伤口汩汩流出，众人有些吃惊，大声向天空呼喊：“这里有人，不要随便开枪！”同时疾步走向汽车，导游从车里拿出急救箱给小红包扎，但伤口太深，他们还是需要赶到最近的医院。可是几人刚要登车，第3声枪响传来，这一枪打爆了他们的车胎。这里不是狩猎区，猎人也不可能多次手滑失误，难道这是针对5人的谋杀？来不及多想，几人急忙躲到汽车后面。小红的伤势需要尽快就医，但最近的公路离这里也要20公里。神秘的猎人躲在暗处，随时可能发起攻击，他们显然不可能安全走到公路。老兰拿出手机试图拨打求救电话，可是深山老林里根本没有信号，这可怎么办？老兰提议说，只有一个车胎被打爆，汽车还是可以开的，只不过慢一点罢了。他们还是拼一拼吧，总比在这里等死强。众人纷纷赞同。可是他们刚要起身前，接连2声枪响传来，车窗被子弹击中变成碎片，众人被吓得心跳加速，胆小的小红更是大哭不止。导游提议躲进身后的丛林，有了树木的遮挡，猎人的子弹会失去方向。众人再次赞同，拔腿就跑。然而意外再次发生，老兰的手机不小心掉落，他自己不敢去捡，便招呼跑在最后的男主去捡。你的命是命，我的命就不是命了。但老兰是男主的哥哥，男主找工作的事还要靠他，男主只好硬着头皮冲出去。这时枪声再次响起，子弹就射在男主的脚下，男主险些被击中，他四肢并用，狼狈不堪地捡回手机，十分不满地把手机递给老兰。什么叫塑料兄弟情？男主算是领教了。可是如果男主知道老兰和自己的未婚妻还有一腿的话，他会不会后悔自己的举动呢？如果你在深山老林之中被神秘人追杀，这时你看到湖边站着一位婀娜靓丽的独身女子，相信我，千万不要靠近，因为她不是索命的修罗，就是吃人的妖精。导游就很不听劝，大声向女人求救。女人悠悠转身，突然捡起脚边的猎枪，一发入魂。导游饮恨西北，原来女人就是一直在袭击他们的神秘人。剩下4人见状转头就逃，老兰上了年纪，腿脚不太灵活，接连翻了好几个大跟头，也不知道跑了多远，4个人才坐下喘口气。老兰撸起裤子，他的脚踝已经肿成猪蹄，刚才的翻滚跳跃令他受伤。性命攸关的时刻，每个人想到的都是自己。大黄提议4个人分头跑，神秘女再厉害也不能同时击杀他们4个人吧。老兰一听不乐意了，他的腿受了伤，小红的胳膊受了伤，一旦分头行动，他和小红必定会成为最先被攻击的人。于是他赶紧打起感情牌，说男主绝不会抛弃自己的哥哥。善良的男主确实如此，在他的坚持下，4人继续同行。又不知走了多久，4人终于看到一家小商店，太好了，有人就有希望。4个人走进商店，询问女店员有没有听到枪声。女店员一脸懵逼，这里是山区，有人打猎，不是再正常不过的事吗？然而就在这时，紧接着刚刚接通的报警电话也被击中，神秘女就躲在窗外，可她仿佛并不着急杀死男主等人。枪声久久没有响起，男主缓过神来后，急忙确认伙伴们的安危。只见到小红躺在血泊之中，就此领了盒饭。又一个好友死在自己面前，男主悲伤至极，可心中的愤怒却无处发泄。他接连举起杯子向窗外砸去，场仅存的3人鱼贯冲出商店，神秘女就站在窗边，露出神秘莫测的微笑。随后，神秘女不紧不慢地跟在男主等人身后，一枪一枪又一枪。可是他并没有直接杀死他们，而是放他们离开。他就像一个势在必得的猎人，调戏着垂死挣扎的猎物。男主等人继续逃命，他们找到一处废弃的游乐场，暂时停下休息。老兰再也坚持不住了，他的腿钻心一般的疼。大黄向男主提议说，把老兰藏在某个房间里，他和男主去寻找救援。老兰当然不同意。此刻他最怕孤单，他冲过去对准大黄就是一拳。大黄自知理亏，并没有反击，而是再次提议说，让男主和老兰留下，由他去寻找救援，但前提是老兰把手机交给他。老兰自然也不同意，手机是目前唯一能和外界沟通的工具了。2个人互相推搡起来，性命攸关的时刻，人都是利己的。大黄骂骂咧咧的走了。
临走前，他让男主问问老兰，老兰对男主的未婚妻做了些什么。别人是朋友妻不可欺，老兰是兄弟妻不客气。男主愣在当场，这会是真的吗？仗着自己拥有武力而肆意行凶的男人最可耻，例如唐山打女人的渣男，例如这两个持枪打猎的小可爱。这两个男人拎着猎枪，在非狩猎区肆意开枪。在小河边，年轻的妈妈和年幼的孩子正在嬉戏。女人说这里有孩子，让他们不要随便开枪。可男人们不仅不听，反而当场开了一枪。懵懂的孩子被误杀，两个游客落荒而逃。失去孩子的母亲逐渐精神失常，她疯狂猎杀山里的游客，为死去的孩子复仇。男主看到木屋里的照片以及电脑里的视频，得知了神秘女的辛酸过往，原来也是个可怜人啊。就在这时，枪声再次传来，独自走在小路上的大黄被击中，神秘女举着猎枪一步步向他靠近，脸上一片平和无悲无喜。他连续扣动扳机，2颗子弹分别击中大黄的左右两肩，最后1颗子弹对准大黄的额头。躲在暗处的老兰和男主吓得掉头就跑，神秘女回头就是一枪，子弹精准地击中老兰的肩膀。男人架起老兰向山林深处跑去，疲于奔命的老兰体力不支渐渐晕厥。男主想起大黄对他的警告，从老兰口袋里摸出手机，翻出里面的聊天记录，里面居然是自己未婚妻的果照，还用说什么呢？自己头顶草原是不争的事实。老兰醒来后，看到男主拿着自己的手机，知道一切都无法挽回，自己怎么就没管住下半身呢？男主本想把老兰扔在山里一走了之，可毕竟是亲兄弟，他还是拖着老兰把他藏进洞穴，是生是死就看老兰的造化。临走前，男主从老兰的口袋里摸出独角兽的玩偶，这个玩偶或许能有用处。男主爬到山顶，看到正在巡视的神秘女，他悄悄向神秘女靠近，可神秘女突然回头扣动扳机，男主的一条腿就废了。男主急忙掏出玩偶递到神秘女面前，看到女儿的玩具，神秘女逐渐放松警惕。男主抓住时机冲上去抢夺神秘女手中的猎枪，虽然身上有伤，但男人的体力远胜女人。几番厮打之后，男主抢到猎枪，枪口对准神秘女，可他并没有开枪。神秘女滥杀无辜固然可恨，但她不过是失去女儿的可怜母亲罢了。男主把猎枪扔到一旁，这件事到此为止吧。神秘女不可置信地看着男主，脸上终于露出释然的微笑。女儿的死让他以为人性本恶，但男主弃枪让他看到人性的善。原来这个世界并不那么丑陋。他慢慢向后退去，他人跌进万丈深渊。有时候总觉得世间险恶，不由自主的会觉得失望，会不敢付出真心，会质疑善良的存在。但更多时候，只需一点善良的光，就能将恶意消灭。我们或许无法躲避黑暗，但我们可以选择拥抱光明。